一起来看精彩短剧。他以为我不懂粤语，故事解说。林动特意向公司请了3天假期，专程从港城赶回来，只为参加多年发小沈博的婚礼。满心奔赴兄弟人生重要时刻的他，刚抵达婚礼酒店，就迎来了不友善的对待。新娘季雪妍用满是鄙视的眼神打量着林动，还当着身边人的面用粤语低声嘲讽林动一身平价地摊服饰，断定他是从乡下过来的土炮，专门借着婚礼的机会攀附圈层，蹭吃蹭喝。林动完全听懂了季雪妍的嘲讽话语，但他没有当场动怒发作，只是默默收回了自己原本准备好装有88000元现金的厚重红包。这一刻，他心里已然有了别样的打算，不打算再按照最初的心意为这场充满偏见的婚礼送上厚礼。没过多久，新郎沈博匆匆赶来，看到林动后格外欣喜，直言自己还以为林动赶不上婚礼，热情地向身边的妻子季雪妍介绍林动是自己最好的兄弟。可季雪妍依旧没有收敛，再次用粤语调侃林动的穿着土气，模样寒酸，还和身边人暗自揣测林动的随礼应该是全场最少的，引得旁人一阵窃笑。众人的笑声引来旁人询问，好奇众人为何如此热闹。在场的人立刻改口，假意夸赞林动年轻有为，刻意掩饰方才的嘲讽。沈博丝毫没有察觉现场的异样，满心骄傲地说起自己的兄弟从小聪慧优秀，随即叮嘱众人不必再次寒暄，自己还要去接待其他贵客，让林动自行找位置落座，承诺稍后再来找他叙旧。旁人都不知道，林动在港城读书生活了整整5年，粤语远比季雪妍说得更加标准地道。季雪妍自以为林动听不懂方言，肆意出言羞辱，殊不知自己的一言一行都被林动尽数尽收眼底，听入耳中。婚礼签到环节有序进行，工作人员依次登记着来宾的随礼金额，李长如随礼5000元，崔番圭随礼1万元。轮到林动登记时，工作人员示意他将红包放在指定位置登记。起初林动假意拿错红包，随即拿出了真正准备登记的红包。工作人员登记后，当众爆出林动仅随礼200元。200元的随礼金额，在这场5星级酒店举办的婚礼上显得格外突兀。现场瞬间响起此起彼伏的哄笑声，宾客们纷纷调侃200元的礼金实在太过微薄，嘲讽林动太过小气。沈博见状连忙打圆场，劝说妻子季雪妍不要过分调侃，直言林动是大老远专程赶回来参加婚礼，心意远比礼金重要。季雪妍却不以为然，假意笑着解释自己只是随口开玩笑，笃定林动作为沈博的兄弟，定然不会为此小气计较。随后婚礼工作人员上前主动引导林动入座，将他带到了一处极其偏僻的位置。林动落座后发现自己的座位正前方被一根粗大的承重柱完全遮挡，根本无法看到前方的主舞台，是整场婚礼里视野最差的位置。席间有陌生宾客主动搭话，询问林动是新郎的亲戚还是朋友。林动坦然回应自己是新郎沈博20多年的发小。这位宾客见状暗自感慨，由此可见新娘十分强势，不然新郎的至亲发小绝不会被安排在如此偏僻的备用席位，连正常观礼的视野都没有。没过多久，新郎沈博抽空赶来，看到林动的座位后满心愧疚，连忙向林动道歉，解释座位都是季雪妍家人安排的，自己此前并未看到座位名单，全然不知林动被安排在了角落。沈博当即打算带着林动换到朋友的席位就坐，一旁的季雪妍立刻上前阻拦，主动接过招待林动的事宜，假意诚恳地向林动致歉，表示主桌都是长辈席位，其余桌位也早已坐满，只能暂时委屈林动坐在角落。他还刻意安抚林动，虽然座位位置偏僻，但所有桌位的菜品规格完全一致，没有任何区别。说完这些话，季雪妍便立刻催促沈博前去招待双方父母和其他贵客，不要让宾客等候太久。沈博无奈之下，只能叮嘱林动先安心落座，承诺稍后过来和他喝酒叙旧。待沈博离开后，季雪妍依旧在暗自计较礼金的事情。沈博私下和季雪妍沟通，为林动的待遇感到不平，直言林动是自己20年的发小，千里迢迢赶来参加婚礼，却被安排在无人问津的备用桌，实在太过难看，让自己颜面尽失。季雪妍却丝毫没有愧疚之心，反而理直气壮地反驳，认为林动随礼200元的时候就早已丢尽了脸面，根本不配得到优待。沈博试图为林动辩解，猜测林动或许是近期手头拮据，并非刻意失礼，自己也从不在意礼金的多少。这番话彻底惹怒了季雪妍，他当即放出狠话，警告沈博如果敢私自把林动换到前排席位，这场婚礼就直接取消。季雪妍表示，今日是自家大喜的日子，到场的宾客大多都是自家父母生意上的重要客户，沈博若是为了一个看似穷困潦倒的发小，得罪全场贵客，惹得全家人不快，实在得不偿失。周围听到二人争执的宾客也纷纷附和嘲讽林动，吐槽如今的年代，
200元根本不好意思来5星级酒店吃席，直言林动脸皮太厚。季雪妍的母亲也顺势开口，主动和林动搭话。贾谊询问他的工作情况，看着林动朴素的穿着，贾谊感慨他在外打拼生活不易。继母还故作开明的表示，年轻人重情义，清虚礼值得称赞，却又话里有话的嘲讽，直言新郎最好的兄弟仅随礼200元，实在是别具一格，暗含满满的嫌弃与不屑。面对季家人的轮番羞辱，林动神色平静，坦然回应200元的礼金是自己特意挑选的数字，有着特殊的意义。众人闻言纷纷好奇追问其中的含义。林动并未当场解释，只是告知众人自己会在合适的时机，当着所有宾客的面，亲自向新娘季雪妍解读这份礼金的特殊意义。这番故作神秘的举动，让在场的宾客都心生好奇，纷纷静待后续的好戏。片刻后，婚礼仪式推进到敬酒环节，主持人高声宣布，新郎新娘将依次向全场来宾敬酒，以此答谢众人的到场祝福。沈博带着季雪妍来到林动所在的桌位敬酒，主动向在场长辈介绍林动是自己的好友。季雪妍的父亲顺势询问林动的工作，林动平淡回应自己在港城做一点小生意。季雪妍立刻当众拆台，反问丈夫不是说自己的兄弟在港城混得极好吗？言语间满是质疑和嘲讽。沈博连忙出声制止，让季雪妍不要多言。继父也假意好心劝解，感慨如今在港城打拼实属不易，猜测林动在外定然吃了不少苦头，还主动提出自家手头有人脉资源，若是林动工作辛苦发展不顺，大可回乡，自己可以帮忙安排一份安稳的好工作。季雪妍连忙附和，辩解自己只是心直口快，皆是一片好心。林动礼貌婉拒了继父的好意，表示自己的工作无需他人费心安排。随后淡淡提醒众人，辛苦与否无关紧要，做人最重要的是头脑清醒，说话做事三思而后行。林动隐晦的提醒，让季雪妍瞬间恼羞成怒，当场质问林动是什么意思。林动没有过多解释，只是再度提醒他说话慎重。大喜的日子被当众落面子，季雪妍彻底失控，当众怒斥林动只是一个随礼200元的穷鬼，根本没有资格教训自己。沈博见妻子当众失态，连忙出声制止，可季雪妍依旧不依不饶，指责林动故意在自己的婚礼上捣乱。林动见状，不再隐忍，转身迈步走向婚礼主舞台，打算当众揭穿所有真相。沈博见状慌了神，连忙出声呼喊阻拦，担心林动做出过激举动。站在舞台上的林动面对全场宾客，从容做起自我介绍，坦言自己是新郎沈博的发小，专程从港城赶回参加婚礼。随后他坦然道出，自己今日之所以只随礼200元，是因为抵达酒店之初就亲耳听到了新娘季雪妍用粤语嘲讽自己穿着寒酸土里土气，还笃定自己的礼金是全场最低。林动当众说明，自己原本准备的礼金是88000元，听完季雪妍的嘲讽后，才临时更换了红包。他直言，200元的礼金既是自己眼中季雪妍的人品价值，也恰好匹配这场满是偏见与势力的婚礼格调。说完后，他转头看向台下的季雪妍，反问他是否还需要自己继续解读200元礼金的特殊含义。真相被当众揭穿，季雪妍脸色瞬间惨白，当场怒斥林动胡说八道，恶意诽谤，还慌忙呼喊保安，想要将林动强行赶出婚礼现场。林动神色淡然，让季雪妍不必慌乱，直言他无需否认，现场他身边的伴娘都全程目睹，听闻了一切，此刻都不敢抬头对视。不仅如此，林动还表示，酒店门口的高清监控完整记录下了季雪妍和伴娘众人肆意嘲讽、取消自己的全过程。若是众人不信，他可以让酒店大堂经理调取监控，投屏在婚礼大屏幕上，让所有人看清真相。现场宾客瞬间哗然，纷纷看清了新娘当面一套背后一套的虚伪模样，纷纷吐槽季雪妍素质低下，直言换成自己1分钱礼金都不会给，更是替沈博感到惋惜，觉得他娶错了人，倒了大霉。继母气急败坏，当场怒斥沈博，让他赶紧将林动赶下台，不要继续丢人现眼。沈博满心无奈又愧疚，低声哀求林动先下台，承诺所有事情可以私下和解。面对沈博的求情，林动满心失望，接连质问沈博。在自己被当众羞辱，被安排在无人问津的角落，被季家人轮番嘲讽刁难的时候，他始终无动于衷，如今才想起私下和解，早已为时已晚。林动直言，自己今日站在这里，就是要让沈博彻底看清，自己迎娶的是一个怎样的人，怎样的家庭。季雪妍依旧不知悔改，反咬一口，怒斥林动是嫉妒自己嫁得好，嫉妒沈博有出息，嘲讽林动只是一个在港城打工的底层小人物，根本没有资格装腔作势。林动神色冷淡的回应，自己从未有过半分嫉妒。
季雪岩引以为傲的一切，在自己眼中都不值一提。说完，他便转身准备离场。季雪岩一行人依旧不肯罢休，呼喊保安，试图拦住灵动，不让他轻易离开。沈博追上前拦住灵动，满心不解地质问他为何要用如此极端的方式处理问题。灵动转头反问沈博，自己究竟该用何种方式？笑着忍受当众的羞辱，忍气吞声接受无端的刁难。沈博满心愧疚，不断向灵动道歉，承认是自己没有护好兄弟，恳请灵动留下，自己一定会让家人当众道歉。灵动已然心灰意冷，直言所有的误会与难堪都早已发生，根本无法弥补。他说起自己前来赴约前，特意订了最晚的返程机票，满心期待着婚礼过后能和多年兄弟像从前一样，坐在路边摊通宵喝酒聊天，重温旧日情谊。可眼前的一切彻底打碎了他的期许。灵动坦言，这是自己最后一次将沈博当作兄弟，随后拿出一笔钱递给沈博，当作是为他这段婚姻付出的最后买单。从此二人两不相欠，不再相见。回忆涌上心头，灵动想起年少时自己和沈博生活清贫，却情谊深厚。一个雨夜，沈博护着自己，给自己买热腾腾的馄饨，那份纯粹的温暖早已随着岁月消散，再也回不去了。画面一转，灵动的下属拿着资料前来汇报，向灵动报备了季氏集团的详细情况。下属介绍，季氏集团只是当地二流的建材企业，公司规模有限，财务状况一般，近期一直在全力竞标江城新区的重点项目，四处打通人脉，积极活动，势在必得。但季氏集团并不知晓，该项目最大的投资方正是灵动执掌的公司。灵动得知资质不佳的季氏集团顺利通过初审，当即冷声质问审核标准，随即拨通工作电话，下令重新筛查江城新区项目的所有竞标名单，将所有资质不达标、存在问题的企业直接剔除出局。正如灵动所想，季雪岩永远不会知道，他口中那个在港城打工、一事无成的烂仔，正是他父亲费尽心思想要巴结的顶级大佬、项目投资方的掌舵人。没过多久，季氏集团董事长季明胜主动致电灵动，态度极尽谦卑恭敬。季明胜先是为婚礼当日家人有眼无珠、出言不逊的行为诚恳道歉，随后道出核心来意，告知灵动季氏集团在江城新区项目的竞标中已然出局，且灵动旗下公司正在重新评估所有合作供应商的资质。此举几乎断绝了季氏集团所有的生路。季明胜放下所有身段，恳请灵动高抬贵手，愿意带着全家人为灵动做牛做马，只求获得一次合作机会。面对季明胜的求饶，灵动态度冷静且公正，明确区分公事与私事。他表示自己不会因私人恩怨干预公司商业决策。季氏集团出局的核心原因是标书质量低劣，数据造假，资质注水，完全不符合竞标规则，落败是理所应当。与此同时，灵动直言季明胜道歉找错了对象，他最该道歉的是被全家人的虚荣与偏见养大的女儿季雪岩，是他们亲手将女儿教的视力短视，如今全家人都要为这份错误买单。通话结束后，季明胜气急败坏，将所有过错归咎于季雪岩，怒斥是他惹出的祸端，逼迫季雪岩亲自出面道歉，解决这场危机。他明确告知季雪岩，若是无法求得灵动的原谅，挽回合作机会，公司就会破产，季雪岩也永远不要再回家。无奈之下，深夜时分，季雪岩独自来到灵动入住的酒店门口，找到了灵动。他一改往日的嚣张跋扈，低声向灵动道歉，坦言是自己有眼不识泰山，恳请灵动不要计较婚礼当日的玩笑。季雪岩表明来意，告知灵动季氏集团的项目关乎家族存亡，自己带着12分的诚意前来求和，愿意答应灵动的一切条件，只求他重新考虑季氏集团的竞标资格。灵动见状，直言开出条件，想要入局项目，必须交出季氏集团40%的股权，40%的股权几乎是季氏集团的半壁江山。季雪岩当场震惊，直言这个条件太过苛刻，相当于拿走了父亲的命根子。就在谈判即将破裂之际，季雪岩为了挽救家族企业，主动松口，表示自己可以全权做主，只要灵动愿意放过季氏集团，一切条件都可以商量。就在此时，沈博突然冲进酒店房间，撞见了独处的二人。季雪岩见状慌忙解释，告知沈博是父亲逼迫自己前来道歉求和，若是无法挽回灵动，公司就会破产，自己也是被逼无奈。说完后，季雪岩反过来怒斥沈博无能，无法解决危机，若是事情无法挽回，二人就直接离婚。后续几日，沈博频繁拨打公司前台电话，情绪激动地想要联系灵动，试图挽回局面。灵动得知后，吩咐下属今后直接挂断沈博的所有来电，不再给予任何沟通的机会。时间悄然流逝，数月之后，灵动独自一人回到老家，在街边吹风散心。
许久未见的沈博突然出现，此时的沈博早已褪去了往日的模样，婚姻破裂，净身出户，一无所有。他看到灵动后，当即情绪崩溃，当众下跪认错，满心懊悔地向灵动道歉，坦言自己知道错了，如今失去了一切，只剩下灵动这一个兄弟。灵动见状，立刻厉声让沈博起身，斥责他身为男子汉，不该如此卑微失态，当众下跪只会沦为旁人的笑话。沈博站起身，依旧反复诉说自己的悔恨，坦言彻底明白自己当初的过错。看着落魄悔过的沈博，灵动最终选择放下过往，主动开口邀请他去吃年少时最爱的馄饨。二人来到熟悉的小店，依旧是2碗大份馄饨，多加胡椒，不放香菜，还是年少时的口味与习惯。吃完馄饨后，灵动主动向沈博抛出橄榄枝，邀请他加入自己的团队，负责江城新区项目的现场统筹工作。沈博满心自卑，坦言自己如今一无所有，一事无成，害怕能力不足拖累灵动，不敢轻易答应。灵动真诚宽慰沈博，直言过去的恩怨早已一笔勾销，自己看重的是他踏实靠谱的人品，并非施舍怜悯，真心希望他能重新振作。沈博深受触动，当即答应入职，承诺会尽心尽力，全力以赴，绝不辜负灵动的信任。自此，沈博正式留在港城，跟随灵动打拼。灵动耐心带着沈博熟悉工作，熟悉港区环境，手把手教他项目运作、工地统筹、对接甲方等各项工作。沈博也格外刻苦努力，每日早早到岗，扎根施工现场，紧盯施工进度，杜绝偷工减料的问题，飞速成长进步。在工作中，灵动悉心指点沈博的不足，带着他参加商务会议，对接合作客户，鼓励他独立成长，独当一面。沈博也格外争气，认真钻研工作内容，提出的材料采购方案获得甲方认可，工作能力得到了团队所有人的认可。二人的关系也重回从前，闲暇时会一起吃饭聊天，复盘工作，偶尔还会像年少时一样相约去吃馄饨。灵动格外照顾低谷期的沈博，得知他许久未回家，害怕家人嫌弃，主动承诺过年陪他一同返乡，给予他十足的底气。随着沈博的能力愈发成熟，灵动打算将下个季度的华东新项目全权交由他负责，给予他更大的发展平台。二人相处愈发默契，彼此扶持，彼此救赎，坦然接受人与人之间的缘分，珍惜当下并肩同行的情谊。工作稳步推进的同时，灵动的生活也悄然出现了新的暖意。一位共事的女同事格外欣赏灵动，认可他专业靠谱、沉稳细心的性格。二人日常对接工作，相处融洽，彼此格外合拍。忙完工作后，女同事主动邀约灵动周末吃饭，特意挑选了港城一家藏在巷子里的小众私房菜馆，这里的红烧肉堪称一绝。席间，女同事主动和灵动谈心，好奇他平日生活单调乏味，工作之余极少社交，从不谈及自己的过往经历。灵动简单提及自己曾因兄弟决裂，人际关系离散，内心难免敏感内敛。女同事并未过多追问，反而格外通透温柔，直言和灵动相处轻松舒服，不用刻意揣测心思，欣赏他做事靠谱、待人真诚的品性。相处日久，女同事坦言自己的心境变化。从前她认为所有的人际关系终会离散，但认识灵动之后，她开始相信有些真挚的情谊与羁绊可以长久相守，永不消散。平淡的相处里，双向的认可与温柔悄然在二人之间滋生出别样的情愫，为灵动历经世事的人生添上了一抹温暖的亮色。